这辆从高速路口下来的宝马6系，车主描述在去海南旅游的路上高速巡航时，车身突降触底，打电话询问 4S， 说左后空气减震器失效，坏一对8万车主吓一跳。随后在网上寻求解决方法，对比多家选择，我们随后立刻就联系上了，把车开了过来。车主觉得我们维修质量高，亲民价，效率完美。维修师傅马不停蹄的开工，不耽误车主出去游玩好心情。师傅修复速度很快，给手艺人点个赞。组装完测试后就可以交付了，后续车主也是非常开心，带着一家子人就出发了。各位觉得减震坏了，是选择换新还是维修呢？